各位莲友们，各位居士，大家好，阿弥陀佛。法照大师啊，不是普通的大师，他是经过普贤菩萨、文殊菩萨受记的。将来在某一个年度，他一定会成佛的。他已经经过这些诸佛菩萨给他亲自受记的对象，所以你看他的境界之高啊，我们实在太佩服了，五体投地的佩服啊！法照大师，他曾经有一个公案，法照大师呢请示阿弥陀佛，请示那个文殊菩萨，他说我们在这个人间呢，到底要怎么修行才好，让众生人人都有希望？有钱的，没有钱的，啊，有善良的人，可能是一个穷凶恶极的人，任何众生都可以成就的法，到底要怎么修？有什么法来解救？结果文殊菩萨告诉他说啊，法照，在这个娑婆世界的众生啊，靠自力啊，自己的能力要跳脱是很难的，但是因为我可以跟你讲。西方极乐世界的阿弥陀佛跟娑婆世界的众生缘很深、很亲、很近啊！只要你念他的名号，这一尊佛发愿，无人不救，无人不度啊！所以我们知道这个缘很深，所以我们赶紧顺从佛愿，顺他的愿，念他的名号来让他救，人人都能跳脱。人人可以解脱哦！法照大师一听，好，感谢文殊菩萨，我一定谨记在心，依教奉行。以后我在弘法利生的过程，推动大家称念南无阿弥陀佛。你看，这文殊菩萨交代法照大师要这么做的，好，今天他老人家呢讲这句话，12忤逆至于人呐。永劫沉沦在六尘，一念称得弥陀号，自彼还同法性身。这什么意思呢？各位很重要。12做很多坏事啦，简单讲，身口意都是造罪造业的，对。这种人不可饶恕。怎么讲？这个顽劣，那个性啊，个性非常的顽劣刚强。你听不进去，没办法改变。忤逆这种忤逆大罪，杀父亲、杀母亲、杀阿罗汉，甚至于出活生邪，然后破和僧团，在道场里面捣蛋扰乱的，那么这样绝情结党的这种对象，叫做忤逆罪的人。至于人，这种这么最至高无上的笨的人、愚痴的人、最呆的人。专门在造罪的人，你看，换价这种滔天大罪的人，这种人永劫沉沦在六尘。你看永劫多久时间呢？太长了，没有办法用电脑打出来啊，电脑都打不出来。各位，到底有多少呢？这个劫，我们简单打个比方，你就知道了。各位，打个比方。佛陀告诉我们说，我们人过去有84000岁，8万4千岁，那么100年呢？100年就减少1岁，100年减少1岁，那么这样子一直减，递减到10岁。到了10岁以后，那么众生呢，知道我们这个业障太重了。怎么办？我们大家要发慈悲心、菩提心，好，大家就互相友爱了。结果呢，大家积这个阴德嘛，彼此互相善良的对待，结果就增长福报。从10岁开始，100年又多1岁，100年又多1岁，100年又多1岁，一直慢慢增加，降到8万4千岁，来回这么一趟，各位叫做一小节，那20小节呢，就1个中节，4个中节才1个大节。你看他永劫沉沦在六尘，这些12忤逆的罪恶的人，这么愚痴的人，永远都沉沦堕落在六尘，在六道里面打滚在那边翻来覆去的，在流浪，变成一个孤儿。
无依无靠，一直受苦受罪，在黑暗当中受尽折磨，就是永劫沉沦在六道里。但是这种人一念称得弥陀号。如果一个念头知道刚刚有人在介绍阿弥陀佛要救度你，虽然你满身的罪恶，但是你只要回心转意，念佛一句，佛照样救度你。哦，一念称得弥陀号，这个弥陀一句阿弥陀佛，就消80亿劫的生死大罪啊！把你过去的所有的罪全部把你清除干净。所以看一念，你只要念一声，10声、5声、3声、1声，甚至一个念头啊！我想我念不出来，但是我的念头想啊，我也要念啊！大佛内心当中，你的心意有在跟着念阿弥陀佛，自彼还童法性身，一定这个人阿弥陀佛肯定救度他，不放弃他，照样呢让他有希望。活的自彼就一定到了西方，彼就是西方，到了西方极乐世界之后，还童还是一样。什么跟佛的身，跟佛身是一样的，相同的。虽然他是一个罪恶的凡夫，但是到那里之后，到了极乐世界，他还是个法性，就是佛性，佛性就是佛身，法性身就是佛身，佛的身体是一样的，就是成佛了吧？就是成佛。这些恶的人，只要你一念佛，照样到西方。西方怎么样？最后还是能成佛。你想想看，重不重要？哎呀，这是我们造罪的凡夫唯一的希望。我们什么都学不来，叫你打坐，叫你观想，叫你持咒啊，叫你要研究很多的经典，你做不来嘛？我们没有时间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呢，百工百业啊，外面这么忙碌，生活这么紧张啊，日子过得压力很大，我们哪有时间这么做？但是各位，只要你念佛。佛不嫌弃你，你念多念少，阿弥陀佛都要救度你。所以各位，这一章太重要啦，各位对不对啊？给我们这一种凡夫啊，罪恶的凡夫带来一个希望。我们唯一能够选择的一条道路，我们只要信得进去，不要怀疑，好好的念佛，人人都有将来，人人都可以解脱，人人都可以成就。我们把这一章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念佛成佛。恭喜各位，南无阿弥陀佛。